新奇的白莲雾，这是当地真有名的特色农产，现在是进入了盛产期。区公所长期投入培育的工作，也持续地举办白莲雾这个活动。今日将要伫二十二号来登场哦。区公所嘛特别举办宣传的记者会，邀请咱的民众来到新奇，来品尝这个特殊个真有故事的白莲雾。画面中看到的树啊，就是新奇知名的白莲雾树。现在开始进入伊的产季。为了让各地人会使熟悉这个特别的新奇特产，区公所持续举办白莲雾节的活动。今年将要伫二十二号来登场，对此也先举办宣传记者会，邀请大家踊跃来参与。后礼拜拜六吼，阮会伫遮有影家己红雨球场遐有办那个市集啊，白莲雾市集，哎，欢迎大家一起来共襄盛举啦吼。啊，今天我们有特别办一些白莲雾的回顾哈，在那边有一些从二零零四哈到现在。我们之前的回顾的一些照片啊影集啊齁啊，我们现场也有白莲雾的一些那个什么叫做糖葫芦啊，白莲雾的串边啊，以及白莲雾各种那个白莲雾茶之类的齁，我们有做一些文创的东西，像现场也有文创的一些市集齁啊，也欢迎大家一起来看看。这次记者会当中，透过白莲雾树的禾苗甲白，甲为移栽的树啊砍土，宣示保育的决心，也希望延续这个新市区的共同回忆。移植一些老树啦吼，我们把它移植过来，移植过来以后，我们今天要特别要请市长还他们来覆土，啊，覆土完了以后，啊，我们希望他白莲雾能够在这边扎根，啊，让我们的乡亲朋友能够怀念我们这个古树了哈，因为毕竟。以前啊齁，差不多六七年前我们有88棵的老树了，现在算起来只有30几棵而已。希望这白莲雾能够欣欣向荣啊，传承下来，让给我们后代的子孙都知道我们有白莲雾这个物种啊，避免都到时候就消失不见。今年的白莲雾节，区公所也规划了30个单位的市集，记者会当中也有业者准备了结合白莲雾的礼仔签，用德文的方式推广这农产。我们一般的话都比较传统，都是只有葡萄跟番茄。我们想说新市的特产是白莲雾，那我们就直接跟传统做一个结合，这样口感上会蹦出一种不一样的火花。它算蛮适合，它本身的话水果是比较干一点的，那你如果再加上糖的话，这样糖衣跟水果这样合在一起的话，口感会蛮不错的。区公所进行白莲雾的培育已经迈入21冬，透过民间甲公部门的共同投入，除了为地方保留一个特色，也是希望让更多人熟悉这个特色农产，邀请全国的民众做伙来到新奇品尝白莲雾。记者郭博义，新奇区蔡永不得。